好，在 Scratch 制作的时候，我们如何可以快速产生一些基本的几何图形，或者漂亮的一些按钮，或者文字艺术师？有些人可能已经非常熟悉用这样去绘图，那这也是一个办法哈。那如果你熟悉文书处理里面的哈 ，LibreOffice 里面的 Impress 啊，注意一定要用 Impress。那它这边的图形，像这些有立体的这些东西，都可以汇入到我们的 Scratch 里面去。啊，几何图形包含文字艺术师啊，包含文字艺术师的类似文字艺术师的。好，我们来试一下。第一个，我们来谈一下简单的这些几何图形。那假设我要一个圆饼图，就这样画一下，好，这样就会有一个圆饼图。那你也可以在里面打字，比方说就打圆饼图。那值得说明的就是，我们在 Scratch 里面，这里面的字形。好，造型我们打字的时候，这个字型我们只有单一的，没有其他字型可以用。好，这也没有其他字型可以用。那我们在 Impress 里面，这些字你可以怎么样？哦，包括你如果有注音字型的话，那如果没有的时候，至少你有一个标楷体可以用。好，在 Windows 系统里面，至少有一个标楷体可以用，然后字型的大小你可以调。颜色，我希望它是什么色？好，这是红色的字。那如果你要其他的色，自己选你需要的色系哈。那目前因为它是图是蓝色的，所以我目前用原这个。然后这个图我们可以选择什么？渐层，你也可以选择点阵图哈。那你也可以选择漂亮的渐层，啊，渐层你可以选颜色，好，一样，这颜色我们选深一点的，好，确定，好，这样它会有两个不一样的颜色的字型，好，颜色的渐层出来，那你一样，你可以再把这个东西做阴影。好，阴影的部分这边就不，这边有阴影的话，启用阴影它就有阴影。好，阴影的颜色也可以调。好，阴影我希望它是好浅浅的绿色好了。好，这样子我们就会有一个圆饼这样子的一个图形出来啊，大小你可以调整。好，调整就剩下是你熟悉Impress 的那个熟悉度的问题。那接下来是如何汇进去。那这边没有办法直接用复制贴上的方式过去，你只能把它转成点阵图过去。所以我们这个按右键转换成点阵图，这里好。好，那在做转换前，我会建议你 Ctrl+C、Ctrl+V 复制一个起来。为什么？万一你这个图还要再做修正的时候，你必须留一个。当你转成点阵图的时候，它就不能再去修正了。好，不能再修正了，所以你这边按成转成点阵图前，记得复制一个，转换成点阵图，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怎样储存起来了。好，储存，那我存在图片里面，我把它命名为一，好，就111好了，就把它存起来，盖掉。好，这原来的图没有。好，存的时候特别注意，这边有像素大小。那你就要算一下，这边建议你改成像素哈，不要改成寸或者公分。像素因为我们的那个 Scratch 里面这边是480，这边是360，所以你图形的大小要多少，你自己去算去估哈，大概去估。所以我们这边，我假设我希望它是150就好了。好，我们这边就把它改成哈150，好150，剩下它自己会说。好，确定，存起来，存起来，让我们回到这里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直接使用上传。
我们的图片里面的111这个圆饼图开进来，好，它就汇进来了。这样你会有一个不一样的字形，还有算是比较完美的一个几何图形，比较完美几何图形。那再来示范的是，你也可以插入这一个，就是美术字，你可以有这么多类似这种不同字形的，比方说我是这一个，好，这做法一样，点两下你可以改变字形，好，故事意者，好，一样字形你可以换，好，字形可以换，假设我们好这一次来个标准一样楷书好了，好，大小自己可以选择28好了，好，来点一下，外面点一下，好，这个故事一则，好，这样就会有一个类似美术字的好字型，那大小一样自己调，那你需要多大多小，或者是一样 Ctrl+C Ctrl+V 复制起来一个，然后再去做什么转换成点阵图，然后就可以怎么样储存。那我这一次存在一样图片，我用222好了，储存一样，这边多少呢，我用好这个比较大，我希望它200好了，好，一半大240，好，它自己会调，好，240，好，确定。那我们回到 Squish 里面，你一样就可以使用上传里面图片里面的222这一个故事一则，好，你就会有一个漂亮的不一样的，好，有别于你用 Squish 工具画出来的一个物件，好，一个物件。好，示范到这里，记得你一定要用什么 Impress 再来一个是做完之后记得复制一份，转换完的它是不可以再改变，这是已经变图形了，好，这是几个要点。